无法师，你是我心中最真实的存在。如果我自以为是的保护，让你误会了的话，我向你道歉。师兄，你听我说。因为遇到你，你让我的世界重新有了意义。我不再是一个人了。 你说你要离开我，你知道我有多难过吗？我不觉得事情已经没有办法改变了，但未来的每一天，我只会爱你一个人。你不是谁的替代品，你是独一无二的存在。如果你现在不想原谅我，也没关系，但至少不要直接拒绝我，好吗？ 好感人呐，这难道就是年轻人的恋爱吗？原来慕白真人也会为情所困呢。嗯，他怎么还不答应啊？我都要感动哭了。嗯，好。你说什么？我说好，我原谅你了。 丹丹，你说真的？嗯。注意点，您可是令人尊敬的慕白真人，注意点。慕白真人怎么了？ 师兄，师兄，你怎么了？大师兄，你怎么了？师兄，快快帮我扶他，先回面馆。走慢点，走慢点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公子，一切安排妥当，明天他们一上路就会行动。多叫上几个人，崔晨必须死。是。别伤了谭谭。公子放心，只要他们上路，崔晨便绝对无法活着回到全员白。去吧。是。